黄贯中你也不打？这么烂哦！你要去跟他，我跟谁没有啊接的？医生叫我不要打。啊？计分为什么？哇，小三而已。我准备好。我累好。哇，痛！你们知道干嘛？我点一份给他们做。我接不好，应该不要练。也是用的。给你们寄来。这样，你没有记错，没关系，不用做。你报给他们就好，对吧？好球！上哦！刘兰，回球！知道。再倒，走快一点！好球！好球！哎呦！球！回来！好球！2分出手。提醒他们，多讲话。我上面。来，走开！我对。三福多过来一点，海中。三福你的，讲话谁的？卡位，篮板，走了，好。慢一点。右边有到，回到。姚兰啊！好球！还有好球！带到，讲话！摇板这种都说得出来。录进去啊！谁的？塞不过去！终于讲话，过了，包抢！下去！踩住，篮板！他们球员还蛮好看的。回包，快点！你们美国队。先走！走！当时。你住下！先上！怎么着？你自己办啊。有。回来，快点！35，有没有？35都可以。讲话。当然了。4。走去。啊，不是你就要回去？没有，我们约某个礼拜四。好，走。 OK 吗？我走。啊，对，就慢一点。看你调什么时间。先传。礼拜四，好 ，OK，礼拜四。对，就是看你自己撞哪一段。那就没有被你们撞。所以你就到礼拜二去撞。那礼拜二就想办法这样请整天这样。你真有事。不要停下来。我们是去打球交流，你在那边对。不用我在那里。你爸打电视啊？礼拜二，肯定礼拜二。礼拜3。哎呀，这样很奇怪，这样不好啊！因为海椒你带我们去玩啊。搞混了吧？他们讨厌。这天晚上比赛大学打球，真的很太极要球都要滑下去，所以讲话，我想一下，头提起来，好球，真的没有。篮下，抱起来。干嘛？你现在媒体访问你啊？礼拜二啦，好，那就抓一个礼拜二。我想办法抓一个礼拜二。所以是从中午开始，炒一半中午到下午如何？动快一点，再倒。哎呀。好 ，OK， 这礼拜二中午过后。你这样。好球！哎呀，回快点。好球！你们要眼睛亮了吗？来吧，我想一下。其他日子还有吗？没得。我操！就是你看的。Gosh！今天礼拜二吗？是黄金礼拜。礼拜3不行。对啊，礼拜3下午就可以了。OK 啊，而且礼拜，然后5点过后你就放我们去打球，再放我们朱一去打球。对啊，不就这样吗？哦，是有课的时间。
然后OK， 好 OK， 好，就这样，礼拜三，按自己抓时间，我们看什么时候。好 OK， 好，感谢。他跟你约会了。走啊！要来！三小啊！拖车！像鱼一样。暂停！记录这是20号的。啊？这是20号的。是谁的球啊？谁的球权啊？确定？再上一点，再开一点。你一定要滑啊！不要滑，你要拉挡一下，然后左肩膀滑，你再接好。啊？新来的学弟。没有，那个一起开就了。上一季那个。哎呀，张快！对嘛，另外一边传出来，不然不敢出来。好，这讲好，你就自己出来了嘛。传到手再回去，再讲话，你要出得来，难来。好，再见。给他说。不可以啊。我要看两鞋。对。讲话！出去！走！嗯？你的，加油你的！走去！加油你的！老板！慢一点！带！谢谢路啊。哎呦，刚看了。这样没看到他们。对啊。不专业。我现在是专业记录场，记录大专杯了。3分钟。我看有点猛。7号帮手篮板。一样，拉开一把，防守一样的话，好吧。感觉练多好。哇！抓篮板，然后出上包就是打开之后上中接球，传递或者。那可以飞分重，飞踢。干嘛都没进啊？刚刚已经2罚了。对啊。太快了吧！旁边。来，好球！文明杰吧。按小白。出去！上面！你的！走！出去！篮板！走！右边！打过来！三小。20号了。来了！对！走！走了！好球！换人了。转。讲话！
讲话，双挡，两边底线，突出去，可以包啊！出去，篮板，对，投啊！有力点，三级杠，走，喂，该上场了。还有，我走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。犯规啊！犯规吧？靠哎！连到，就是晕到了呀。拿丁。好，